阿尼玛亲，阿尼玛亲，承认为谁？47，一辆从港岔开来的卡车停下了，载着6匹交叉站立的马，骄傲地眺望远方。从车上跳下3个中年男子，一个比一个黑，一个比一个胖，迈着牧民摇晃的步态，搓着手，笑呵呵的想跟路遇的异国人合影。卡提亚欣然应从，他总是对丈人百依百顺，而我更想与那些马合影。听说是去赛马会夺冠，难怪有着不甘如意的气质，尤其是领头的白马，容貌十分英俊。48，很意外的，我们在牧人晾肉的帐篷里熬过一夜。狂风呼啦啦的从离地1肘高的篷布下方涌入，感觉就像睡在露天草地，却毫不浪漫，更像那悬挂着的羊腿被风干了一夜。49，清晨的气温很低，摄氏3、4度。走进旁边的牧人帐篷要开水，女主人正握着小镜子抹粉，她俏丽的脸一半很白，一半是我偏爱的本色。50，那个拉兹据说地位很高，好像属于阿尼玛卿的弟弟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。拉兹的对面是大片斜坡式的冰川，往上神山藏在云雾中，向下一簇簇锥形岩石发黑。罗丹说，那从山顶流下的雪水结成一堆堆的冰，错落有致，像千顶牧人的帐篷，更像千座合石的手印。但如今只剩下零零散散的这些，游客太多，冰块都化了。遇见几个穿红着绿的游客，当我们以恭敬心抬起垂落地面的经幡，生怕踩到印在上面的经文，他们却毫无禁忌，又是随意的踩，又是大声的喊，又是雀跃的拍，叽叽喳喳的普通话，无比刺耳。我忍不住怒斥了几句。从廊前来的一家人开着一辆塞得满满的车，昨天出门，今天转山，明天回去，真是快捷又方便。他们请我们喝茶，吃糌粑、咖塞和风干的牦牛肉。吃饱了的人是幸福的，